香港花卉展覽下個月10日開始在維多利亞公園舉行，為期10日。今年花展主題花是壽求花，以秀麗綻放、幸福滿載為主題，打造以四季為題的獨特園景。而場內亦都有來自本地、內地和海外機構的盆栽、花藝擺設和園林造景。展覽由3月10日至19日舉行，朝九晚九開放，每晚7:30和8:30設有燈光音樂匯演，入場收費14元，4至14歲兒童全日制學生半價，而長者、殘疾人士及其照顧者星期一至五免費入場，而星期六日就半價。